小田。小田，你这心情不太美丽呀。西西，我被鸽子朋友放鸽子了。如果是被鸽子放鸽子的话，那就能理解了，那是他们的通病。这话怎么说？你不知道？那我们先去问问大家。宠物冷知识，我问你来答。禽流感吧？恐高症。放鸽子。鸽子啊，那拖延了。南康涅狄格州立大学的研究人员们曾经对鸽子做过这样的实验，他们用大小不同、起始时间不同的几组任务对鸽子们进行了测试，结果发现鸽子宁愿选择更大但更延迟的任务，也不愿选择小但需要立刻完成的任务。鸽子的拖延症就这样被专家们确诊了。其实不仅仅是鸽子，动物中还有很多拖延症患者。老鼠会选择一个大的但延迟的惩罚，而不是小的但直接的惩罚。猴子在回报遥不可及的情况下，就会表现得很烦躁，并且开始拖延。原来除了邻居汪的铲屎官，鸽子也有拖延症啊！邻居汪的铲屎官有拖延症，你怎么知道？邻居汪的疫苗到现在都还没打呢。她不是怀孕有小宝宝了吗？打疫苗和怀孕有关系吗？这关系大着呢，我们快请出李医生，让他好好说说。养宠小妙招，你教我来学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美联综合动物医院的李传洲。关于妊娠期间的犬猫是否能够接种疫苗，答案是禁止接种疫苗。因为无论犬还是猫，在接种完疫苗，有一部分都会存在发烧、嗜睡、呕吐、食欲下降这一些情况的发生。例如狗接种完疫苗可能会出现腹泻、嗜睡、呕吐，然后出现这些情况呢，可能对于体内的胎儿都是一个致命的打击。减少这些情况呢，可能就是说在妊娠期间打完疫苗，如若发生这些情况，都有可能对胎儿造成致命的打击，甚至畸形、死胎、木乃伊化，这些都是有可能的。所以减少这一些呢，狗狗怀孕期间是不能打疫苗的。那么猫同理可证，在怀孕期间也是禁止接种疫苗的。猫比狗更加敏感，接种完疫苗有可能出现嗜睡、高烧、不食，甚至于躲藏在阴暗的角落，这些都是有可能的。猫在怀孕之后打完疫苗，可能反应比狗更加激烈，所以说怀孕的母猫也不建议使用疫苗。谢谢大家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。抖音搜索 X 星人说萌宠栏目，关注我们和我们互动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接下来我们去看看动物界王大陆，鸟界广东人鹈鹕吧。鹈鹕是一种大型水禽，善于飞行，善于游泳。它有一张笨重的大嘴，长达30多厘米，上嘴尖端朝下弯曲，下嘴分左右2只，有一个巨大但是可以自由伸缩的皮肤。利于捕鱼。鹈鹕体型粗大，成年鹈鹕体长约1.7米左右，翅展可达3米。它的翅膀强壮有力，能够把庞大的身躯轻易送上天空，是现存鸟类中个体最大者之一。皮囊是下嘴壳与皮肤连接形成的，可以自由伸缩。巨大的嘴巴和喉囊使鹈鹕显得头重脚轻。当鹈鹕在地上走路的时候，总是摇摇摆摆，步履蹒跚，这是因为鹈鹕的大嘴十分碍事，广布全球温暖水域，大多分布在亚洲、欧洲、非洲以及澳大利亚。鹈鹕分布于许多地区的海岸及河湖沿岸。这种鸟喜好群居，通常以群为单位排成一列行动。鹈鹕在野外常成群生活，每天除了游泳外，大部分时间都是在岸上晒晒太阳或耐心梳洗羽毛。鹈鹕的目光十分锐利，善于游水和飞翔，即使在高空飞翔时，漫游在水中的鱼儿也逃不过它们的眼睛，把鱼群赶向河岸水浅的地方。这时张开大嘴浮水前进，连鱼淡水都成了它的囊中之物，再闭上嘴巴收缩喉囊把水挤出来，鲜美的鱼儿便吞入腹中，美餐一顿。被称为鸟中王大陆的鹈鹕将这一称号演绎得淋漓尽致，大的小的本着此生要尝遍人间美味的目标，在无所不吃的道路上渐行渐远，其所具有的鹈鹕精神也成了大家学习的榜样。各位吸够了猫猫狗狗鸭鸭的同学，有没有兴趣尝试一下吸鹈鹕呢？